跟流浪汉，3个9他们跟流浪汉打。来，外边的是流浪汉，挑战那些流浪汉啊，挑战者，里面是3个9猴群的。老板没做声，老板没做声，老板在这里说，要不然一起吃，但是手底下兄弟不同意，知道吗？抢龙门客栈，3个9都不怎么上呢，3个9在这里这么大一只，他妈的他还忍着，他不敢上。对面流浪汉人家也饿了一天了，知道吗？人家这些挑战者也饿了一天了，这里是分开了，隔开了，看到没有？这边是3个9成员，小猴群。这边是流浪汉，挑战者，流浪者啊！来，你们说要看这个母猴，来，都不敢硬气了，我操！被流浪汉驱赶，我去，被这个挑战者联盟驱赶，他们的猴群可能实力要更加差一些，没有大公猴不行了，更加次一些。这帮流浪汉没有哪个群跟的，就是由这个组织的，这个是老大，这个懂吗？这个是猴群的老大，这个是流浪汉带一帮大大小小，你看有大有小，这种他们几个呢？这个我给你看，头上面有一道大疤，起来我看一下够不够猛？对，这个带队的，这个也可以哦，这个他带一帮流浪仔，好，带一帮流浪仔过来龙门客栈，把3个9都给赶走了。这一只，起来我看一下行不行？哎呦，我操，还可以，也年轻呐。哎呦，想扑我，想冲过来扑我，又没敢扑啊，又收手了，又回去了啊。在这里，下次见他就给他起个名字。流浪汉没有猴群跟拿这一只啊，他是单独的啊。突然怎么喊起来了？这个怎么这么像？这些好像不是流浪汉啊，像那个哼哈二将的外围那几个兄弟啊。你们看一下这一只，这个像不像哼哈二将那个兄弟？刚才打架那个，这个是不是哼哈二将那一只？这个就是刚才打架攻城那一个哼哈二将的，应该是哼哈的手下啊，我看错了。因为看到这个跑上来以后，我就感觉这个应该很像那个哼哈二将那个手下啊。等一下可能哼哈二将要过来又吃一遍啊，又吃一遍。他们发出这种声音就是召集他们的队员啊，马上过来了。等下那里过来就是哼哈二将的手下，现在马上给你们看，懂吗？你们现在看这个是不是哼哈二将这个猴群？那这个是不是他那个老弟？这个看到没有？这个是不是哼哈二将那个二弟，那个大只那一只？来，这个肥大那个对吧？他老大是不是瘸在那里？他老大是不是在这里瘸着？你看，哎，他老大在这里啊，这个啊瘸了，现在啊在这里啊，当然没错的吧？那瘸了，你看这个。就是这一个啊，他们又转回来又吃一遍，看到没有？他们现在慢慢要上来，没有走，前面没吃上，没得吃得够，前面他们只在那边那里吃，这里还有一坨，他们还要吃一波。二当家已经吃饱了，摸一下头得没？摸一下得没？哎呦，不得，摸不得。等一下，老板慢慢上来，懂吗？老板慢慢上来，在这里再吃一餐，安排好。老板肚子饿了，吃完以后慢慢再回去。你看了吗？老板等下马上从这里走过来了。等下老板就要过来，老板来了，你看，老板来了，走贵宾通道过来了，看到没有？那老板来了呢，老板过来不怕，过来吃饭，快点。老板现在非常难走，知道吗？他那脚痛啊！我刚才都眼熟。老板在这里。他妈的，这个母猴又蠢，
他还想给老板科普。老板现在饿得前胸贴后背了，哪有心机科普？快点走，这个母猴尾巴翘翘，你看还在勾引老板。老板现在3条腿怎么科普？等下科普摔下来。妈的，傻呆呆的。老板现在着急啊，转弯转不过来，看到没有？这个母猴一点不懂法。你看，走一步停3步，那个尾巴一直翘在那里。你看这个母猴，你们看到没有？来，它停在这里了。老板现在脚又发不了力，爬又爬不了墙。你看，一直被它卡在墙这里。你看，这个母猴走2步停3步，它以为老板喜欢它，我服了。你看，走1步停3步，尾巴永远是翘着的，你看到没有？别吵。来，走1步停3步，你看到吗？你看老板非常着力，急啊！老板拿手都拍他了，你看啊，老板都拿手拍他了，滚开，滚开，滚远一点。他还在这里等。老板一直拿手推他，你看到没？一直拿手推他的。现在他们才先扬过来，可不会再等了吧？这个母猴服了他了，你看老板，不然老板都早就进入餐桌了，你看，过来吃饭了，快点，那边左腿动不了，左后腿动不了，所以非常慢啊。但他走过来，全部要让座给他吃。如果我们刚才走的话，就看不到老板过来了，是吧？还好坚持一下哦，好看的呢。老板饿了，受伤了。反正这个猴群，哼哈二将猴群排在大概在5、6、7，随时变动啊。哼哈二将、同花顺加上大眼，他们3个位置会互换。哪个猴群有时候，比如说像现在，你看这个他们猴群的猴王受伤以后，实力有所下降，调下来一点了，跑到第7去了。如果等到这个老大恢复以后，又不一样了。对，老板都顶不住了，老板饿得起飞。前面他们在上面吃饭，老板一个人坐在底下吃草，一个人坐在下面吃草。他们吃玉米，他吃草，不着力嘛。这种地方他现在爬不了的。